逃げるな野口八重前を向け息を吸って前進しろ傷ついたってみっともなくたって人生は飛び込まなくっちゃ。大家好，我们是碎羊碎报，今天想看部好影集吗？我们在日剧《First Love》初恋刚上架时，就曾经在 Podcast 里预言，它应该会霸占 Netflix 排行榜好一段时间。一转眼一个月过去了，果然它依旧名列前茅。而在我们之前的几支解析影片中，跟大家分享了这部影集的一些厉害之处，例如极美的执行、绝妙的选角、前后呼应的伏笔、深藏在各处的小细节等等。但我们觉得还有一个相较之下讨论度没那么高的，就是片中几位配角的塑造和演出，其中又以男主角的妹妹优羽、女主角的同事望太郎以及男主角的未婚妻恒美最为感人。因此今天的节目，我们想要跟你分享这三位令人心疼又喜爱的配角，告诉你他们是如何在陪衬男女主角虐恋戏码的同时，替自己争取到不输给他们的目光和眼泪。在继续看下去之前，请先订阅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也欢迎到各大 Podcast 平台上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听我们聊更多的 First Love 初恋。世界一の妹と、俺の大事な相棒が家族になる。最高の夜を祝って。并木优羽是男主角并木晴道的妹妹，在影集里的工作是一位美发师，和从小因为不明原因寄生在他家的青梅竹马凡二结婚，并育有一位可爱的女儿。虽然这个角色被设定为是一位听障人士，但从一登场开始，我们就被优羽直率又可爱的个性给吸引了。而无论是饰演少女时期的长泽树，或是成年之后的美波，都将优羽及敏锐、乐观、坚强于一身的特性呈现得惟妙惟肖。すみません、こいつ。ご家族の方ですか？家族。虽然优羽的人设最主要是为了铺陈影集中五感与记忆里视觉的剧情线，让失去记忆的野樱看到优羽比手语时，下意识的用少女时期曾经努力学习并且烙印在脑海里的手语回应，但编导却很用心的赋予了这个角色完整的背景与人物动机，甚至是成长的空间，都让这个人物成为了难以忽视的关键角色。而他在影集里的红色系装扮也凸显了这个角色活泼热情的一面。从小在大家庭里长大的他，对于家人特别关注，尤其是明白那个经历了初恋女友失忆而分手的哥哥晴道内心的寂寞，时常带着女儿去探望他，让晴道得以感受到家庭的温暖，也对于正在经历青春期对偶像明星极度迷恋的女儿灌输了正确的观念，告诉她，我倒是觉得爸爸那双粗糙肮脏的手挺酷的呢。在第八集里，晴道终于慢慢走出了情伤，带着新女友恒美来到家里，一心想要知道晴道过去的恒美鼓起勇气向优羽探问，而知道恒美是哥哥多年来首次打开心胸接纳的女孩。即使我们感觉出来优羽比较喜欢野樱，却还是不厌其烦的向恒美说明前因后果，更适时的安慰了得知真相之后震惊不已的恒美，并且说出了自己希望哥哥赶快获得幸福的心声。老实说，如果后来不是因为剧情需要让野樱再度出现在晴道面前，我们觉得恒美在优羽的帮助之下应该是有办法填补晴道内心的空缺，并且带给他幸福的。不过让我们最为感动的是在第五集里他的婚礼上，我们得知在优羽小时候曾经发生过一次溺水意外，虽然他逃过一劫，但却对当时无法保护妹妹的晴道造成了冲击，让他下定决心要成为一个至少能竭尽全力保护至亲的人。而我们也是在此时才得知，晴道之所以能够走出情伤并且变得更加坚强，很大一部分也是因为看到了优羽是如何用积极的心态去面对逆境。而晴道这一段发自肺腑的致辞不止感动了在场的所有人，看着优羽哭着扑上去抱着哥哥的我们也忍不住跟着落泪。好きです、 お付き合いしてください。ごめんなさい。どうしてもダメですか？占部望太郎是女主角野口野樱在计程车行的同事，
第一集初次登场时，在车行休息室里听的几位男同事高谈阔论把妹的秘诀和心得，并且迫不及待的想将刚刚学会的所谓的镜像反射用在野樱身上，刻意模仿他的一举一动，试图引起共鸣。老实说，刚开始看到他的这些行为，再加上演员冰田月的刻意强调，都让我们直觉认为他只是一个想要一亲野樱芳泽的登徒子，并没有对他留下太好的印象。就连在第二集里，他好不容易趁着野樱心情大好时邀约成功，却在那里卖可怜，伞被偷了也不去躲雨，就连后来去吃饭也是不断的细数自己人生的各种失败。虽然成功激起了野樱的母性与同情心，但看在我们眼里却有点难以同理，甚至在怀疑这个角色是不是编导刻意用来衬托情道的搞笑担当。但是随着剧情发展，我们却看到望太郎其实是个很老实又可爱的人，不止从野樱第一天加入车行开始就对他特别照顾，后来暗恋上野樱之后的各种追求行为也谨守分际，绝对不会做出让对方不舒服或是感到勉强的事。更重要的是，他能够察觉野樱乐观坚强表面下的脆弱，总是在适当的时候给予他谏言或是慰藉。例如野樱刚加入车行还在学习开车，某天却在经过圆环时不断出错，导致他开始怀疑自己，望太郎就曾罕见的用了较为严厉的口吻要他不要逃避，向前看。虽然自己紧张害怕的不得了，却还是故作镇静，让经验不足的野樱信心大增。即使这个圆环的桥段是为了带出影集里走错路再绕一圈还是会相遇的隐喻，但望太郎对野樱的耐心与包容却可见一斑。而最让我们感动的莫过于这支影片开头的那一幕了。在第八集里，野樱虽然还没有恢复记忆，但却不由自主的再度爱上了情道，而他对情道的倾心当然也被极为关注野樱的望太郎给察觉到了，决定孤注一掷向他告白，无奈却以失败收场。但望太郎并没有自怨自艾，反而是很诚恳的向野樱叙述从第一眼见到他时的心动，以及他是如何给予自己动力，甚至克服了对于沙的恐惧，改变了他的人生。不止如此，他仿佛想将自己的勇气借给野樱似的，直截了当的揭穿了他故作坚强的外表，并且再度用了当初教他开车的话：逃げるな、野口へ、前を向け、息を吸って前進しろ、傷ついたってみっともなくたって人生は飛び込まなくっちゃ。而这一段话也给了野樱当头棒喝，决定主动向情道表白心意。看着望太郎一面忍住自己的悲伤，一面给予心上人鼓励，真的是让人忍不住为他流下眼泪。另外，望太郎在影集里被设定为是拥有木简研究专业的人，而他在第二集和野樱约会时曾经提到，他喜欢木简的原因是因为写这些东西的本意从来就不是为了留给后人看的，也因此能够看见书写者原始的想法。刚开始我们没能理解这个设定的作用，却在后来野樱打开了时空胶囊，看见情道在离开前留下的备注，才惊觉望太郎当时所说的话，以及在影集中他总是毫不保留把对野樱的感情直率地表达出来，其实都是在对比情道深藏在影集各处的那些说不出口的温柔。而即使望太郎在本质上只是这部影集里的一位工具人，但是在编导的细心安排之下，虽然他没能获得野樱的爱，却虏获了所有观众的心。くれない人を待つのは私の人生じゃないの。常見の常は恒星の子、自分の力で光って輝く星。春道なんかいなくたって生きていけるんだから。ほら、早く行って。最后一个要介绍的是堪称全剧最无辜的角色，那就是男主角的未婚妻有川恒美。由夏凡所饰演的恒美是在情道从伊拉克出任务回国之后被强制接受心理咨商时的心理师，在咨商过程中他对情道渐渐产生了好感，虽然碍于医病关系他一直克制自己，好在心房慢慢被撬开的情道终于在咨商结束之后主动开口邀约，忍了很久的恒美也赶紧抓住机会答应，也延续了两人的缘分。ラーメンにはうるさいですよ私。無理にそう。今の文章かなは明らかにイエスのニュースじゃないですか。そうそうですよ。額面通りに受け取らないでください。5時には終わるんで。不过从第八集回顾两人交往的过程的片段中，我们察觉恒美一直都处在一个极为不利的处境，那就是情道始终无法对于初恋忘怀，导致他无法全心全意的投入在这段感情里。就连两人交往了一年，也亲密接触过，竟然都没有确定他和恒美的关系。害怕失去情道的恒美，甚至逼着自己用拉面店来形容自己，希望情道能因为习惯而慢慢喜欢自己。也对着不知道该如何回应的情道说出了违心的"我就是喜欢这样的你"的话，
虽然因为311大地震的关系，情道一度下定决心要将很美放在内心中的第一顺位，但老实说，我们觉得情道只是因为需要一个能让他专注并且保护的人，并不是真心的爱着很美。甚至就连妹夫凡二都能够察觉到情道还是无法忘记野樱，再加上野樱再次出现，都逼着很美得要面对现实。我们觉得很美已经是情道在经历过被分手多年来始终走不出情伤后能够遇到最好的对象了，不管是他的个性外表还是对情道的痴情与用心都无可挑剔。就连后来野樱再次出现掀起波澜，很美都一直以相信情道的大前提来面对他。反观情道在和野樱重逢之后老是心不在焉，就连和很美去试婚纱还心事重重，一点都没有顾虑到未婚妻的心情。どうかな。哦，嗨。看着他对着电影说，再看两次他那副表情，我会直接死掉，就不难想象他活在野樱的阴影之下是有多痛苦了。但是平心而论，很美之所以会如此痛苦，我们觉得他自己也要负上部分的责任。在影集里，他曾经多次表达自己最不喜欢逃避，但我们却多次看到他做出相反的事。不管是委屈自己希望情道能爱他，还是当情道想要解释的时候不断的岔开话题，都是在拖延注定会发生的悲剧。就连最后当他发现终究留不住情道时，也是选择隐瞒自己真正的感受，故作坚强又无所谓的要情道快点去找野樱，不用担心自己，还说出了自己名字里的恒是恒星的恒，不需要你也能发光的话，让这场分手戏成为了本剧最催泪的场景之一。不过情道离开之后，很美跪在地上向爱鸟屁屁说，我做的是不是很棒，此时肚子却咕咕叫了起来，暗示他为了要能够美美的穿上婚纱应该是饿了很久，而想到他再也不用为了一个不爱自己的人受罪，也为他感到高兴。最后我们想要讨论一下编导帮野樱和情道安排的两位婚约对象背后的深意。首先，野樱的前夫是一位脑神经外科医生，恒美则是一位心理师，两人一个治疗肉体，一个治疗心理，呼应了野樱失去了记忆，情道失去了初恋的状态。但不管他们本身的专业有多强，还是无法还给男女主角人生里各自缺少了的那片拼图。而很美乍看之下像是个工具人，但编导却通过很美的专业在他身上示范了，就算没有命定的另一半，人们依旧可以靠自己的力量自我修复。看完了今天的节目，你是不是更加喜欢这三位配角了呢？欢迎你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你的感想，也欢迎到各大 Podcast 平台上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听我们聊更多的 First Love 初恋。我们每周都会有新内容上线，除了 YouTube 之外，现在也推出了 Podcast，欢迎到各大平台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